我認為是加 STEAM 這個學科的。我們可以看到不同的科技發展都是靠了這些科目。我會想加攝影科，我們同學都覺得是 很有樂趣啦，對攝影。我認為可以加入朗誦這一科的，那就除了可以令我們訓練我們的口才之外，還可以認識一些古代的詩句啦，或者現代的作家。我希望可以加戲劇的成為主科，因為我很喜歡去做戲，即是演戲啦。我就想增加這個辯論的學科，可以好好地訓練學生的這個邏輯思維能力。其實我覺得要增加烹飪課程的，很多香港人都有自己的工人姐姐的嘛。如果有一天我們自己在家裡沒有人幫忙，食物的地方我們都要懂自己煮食物，